这个已经转阴了，怎么还老咳嗽呢？嗓子还有点不适，有的食欲不振呢，乏力啊，老有这些情况，问怎么办？认为是不是病没有好啊？有的还真着急跑医院去了，非要做个 CT 啊，看一看是不是肺里有问题。我说这个不必要。这个在阳康以后呢，有些病人有咳嗽，还有咽部的不适，是吧？主要是痒，有时有干咳、少痰，这些情况是比较常见的，往往随着时间呢，慢慢的都会康复的。我们过去叫感冒后咳嗽，有的持续的时间呢，可能是几周，甚至有的还有个别的病人有几个月的都有，是吧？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可以采取一些个对症的措施来治疗。例如我们最简单的，你喝点这个枇杷露，是吧？实际我更用的方法，以前我给我的病人用的是蒸梨，买这个鸭梨啊，洗净了以后，把这个梨的前面要头切一刀，把里边呢掏一掏，然后呢里边放几个川贝，然后再把这个把盖上，一块就蒸。蒸完了以后呢，连这个梨带里边的川贝，带这个这个汤就一起吃了喝了，是吧？对于这个感冒后的咳嗽，效果也挺好，啊。所以像这些个呢都可以试试。还有的像一些个这个椰子水啊、柚子水啊，也可以喝一喝，都可以。这个对咽部的这个不适，对于这个咳嗽干咳效果都挺好。不要着急，慢慢都能好。但在这种情况下，注意啊，这个烟非常敏感。你要恢复抽烟了，又拿烟刺激它，就更容易脱肠了，是吧？注意不要戒烟，要戒到底，不要这个抽烟。再有吃的东西呢，不要太咸了，不要太荤了，清淡饮食也是能够帮助它尽快的这个恢复。